如粘土，可以辞职。嘿，嘿，来做一个小汽车。哎呀，小黑，你轻点捏呀！我轻点捏，我就捏不成汽车了。但是你使这么大劲儿，我浑身会疼的。哎，我说你这块粘土怎么这么多事啊？我想怎么捏就怎么捏。你要是再这样，我就辞职了。哎呀，你现在的脾气真是越来越大了。我就捏了你两下，你就给我辞职？我就辞职，怎么了？好，辞职是吧？行，你现在就走。走就走。哎呀，还真走了。切，我大不了不玩你这块粘土，我还有一块米白色的。橘色粘土和绿色粘土掺在一起会是什么颜色呢？不行，我不同意。我也不同意。啊，你们两个为什么不同意啊？因为我的颜色好看，不想跟绿色掺在一起。我也不想跟橘色掺在一起，橘色那么难看。哎呀，你们两个今天是怎么了呀？互相嫌弃啊？反正我不想跟绿色掺在一起。我也不想跟橘色掺在一起。行了行了，你们两个说不掺就不掺了，我是你们的主人，我说的算。你要是非让我跟绿色掺在一起，我就辞职不干了。我也辞职不干了。你们两个事儿太多了，辞职就辞职吧。哼，走就走。终于清静了，玩我的紫钻。这么多包粘土，玩哪个好呢？玩紫色，玩黑色，玩绿色，玩黑色，玩紫色，玩黑色，玩绿色，玩黑色，玩橙色。玩米白色，玩粉色，玩橙色，玩米白色，玩粉色，玩紫色，玩黑色，玩米白色。哎呀，行了行了，要不然我先玩绿色粘土啊。哇，太好了！我要用绿色粘土做一棵大树，先把它给掏出来。哟，哎呀，啊，啊，呜。玩粘土一直都是这样的，天门受不了，胖妞你换一块玩吧。哎呀，你这块绿色粘土事儿还不少呢，让你放一边玩紫色的。不要不要，玩紫色。先掏出来。胖妞，你怎么把我给推到地上来了？啊，没事，你先在地上待会儿吧。全部都把